材料清单。猪肋排500克，料酒一勺15毫升的少，生抽2勺30毫升，冰糖3勺，白醋4勺60毫升。八角一个，首先排骨要买的好，买的妙，买的呱呱叫，肥瘦均匀招人喜欢，就像一个身材匀称的女孩人人爱。食材卖的不好菜就逊了一半，要是你用炖汤的大排骨来做这道菜，想要个高大壮帅威猛的女人去当平面模特，所以买一字排来做糖醋排骨就很适合了，轻松无压力，自在不塞牙。李安的饮食男女第6句台词，人生不像做菜，要等所有材料备齐才下锅，做菜就是要把所有材料备齐才开火，不然手忙脚乱，锅铲掉的酱油打翻，整个没眼看。烧一锅水，把排骨放进去滚一滚，当做给它洗礼有没有，以此去掉血水和肉腥，不用焯太久，排骨忽然变白就可以了。捞起滤干水，去湿待炒，锅里倒点点点麻油，把排骨倒进去翻炒一下，别小手一抖就油大多，因为本身排骨油脂已经够丰富，你给点阳光它就太烂了的，炒到颜色金黄就 OK 了，注意不要炒太久，不然口感会很老。现在到了团结就是力量的时刻，前面所提到的黄金比例，就是按照比例把之前准备好的调料一起加入炒好的排骨里。模特身材的黄金比例是九头身，那糖醋排骨调料的黄金比例是多少呢？来喊口号，1234，排排队站好，1:2:3:4，也就是一勺料酒，二勺生抽，三勺糖，四勺醋，先放一勺料酒，再放二勺生抽，三勺冰糖，四勺醋，勺是普通的汤匙，大概一勺是15毫升。如果你要有大大的汤瓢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口味可以随个人风格变化，我习惯是用冰糖，因为冰糖的味道比普通白糖更立体一点，而且炒出来的糖色均晶亮。心扉啊，调料都放完之后就翻拌均匀，随后加入开水，加到差不多没过排骨的高度。为什么加开水？因为死猪不怕开水烫呢。呸，是因为加冷水会让肉立刻收缩变硬，再加一小颗八角进去一起焖，气味会更香。这道菜需要一小点的耐心，加了水之后要开小火开小火开小火焖大概30多分钟，盖上锅盖，心急吃不了好排骨。焖的时候火千万别太大，不然水一下就干了，烧成一盆黑炭的时候，恭喜你成为了黑暗料理的主角。水焖到还剩1/3，这时候就可以开大火收汁了，收汁的时候要不停翻拌，以免粘锅。排骨颜色好不好看就看这一个了，大概反拌个1-2分钟，再加点点盐进去，不加也行，排骨就可以出锅了。如果喜欢颜色再深点，可以加点老抽，排骨天色不需要任何 PS， 颜色就很美了呢。搞定出碟上桌，配上一碗洁白饱满的米饭，好开胃大，多出的排骨汁拿来捞面条也很好吃。古语美食不如美器，如何让排骨看起来更好吃一点？赶紧把家里的不锈钢碟呀、盆啊扔了好吗？换个好看点的盘子，拉高颜值。小贴士：好多人问步骤里用的酱油是生抽还是老抽？是生抽啊，生抽调味，老抽调色，而且不用放番茄酱，盐放不放都行，看个人口味。我个人是觉得不用再放了，糖只用放一次，不洗甜的可以减少糖量，不过做出来可能就没那么好看了。排骨装碟之后可以再撒点白芝麻，颜值就更高了，去煮或小火拌拌的味道。